怎么样？这把不赢的话，这把不赢的话，你就点那个，点那个，点那个，有个功能说的是，就是说不想再跟他一队了，就点那个副队，好吧？这个吕布，你知道为什么我喜欢跟他玩吗？他疯狂帮我扛锅。嗯，我说你今晚打到几点？一直打。我可以跟你一直打吗？那你的星星就要没了呀。嗯。没怕。不行，我不能这么坑你。我就星星的意思。好，副队。不过我要是要。副队，这一波怎么说？卡了，好，理由充分。完了完了，兄弟们，感觉又按难起来了呀。OK OK， 怎么有种把把？哎，上来了上来了，撤撤撤撤，往后拉往后拉。冷静，冷静。完了，自己家野区被反烂了。墨子，快去帮忙！那必须的嘛，兄弟们，这不喊一首破歌666？我这百分百胜率岂是浪得虚名？好兄弟，这，哎，我看到你好像，你一技能就直接接二技能，感觉就有了呀。我一直在等你的二。冷静，再冷却 ，OK OK， 我前面没看到你丢了。害怕，我手上的球。哦，这个安琪拉居然有六个人头啊！副队，感觉你这把应该是要纯肉了。这个暴君好像得让一下，小走位一波，小走位一波。能锁到吗？六六六，兄弟们起飞了呀，好起来了呀！
好好好，666墨子，这个上路打开花了。能帮我晕一下他吗？伤害不够，撤撤撤撤撤。不知道赵云在哪，害怕，先撤。墨子动起来，墨子别挂机。看一下有没有直播，那我肯定在直播呀。中路李白到了吗？他们要反蓝了，快点协防一下，协防一下。我不敢，不敢站。吸一口，好跳，好跳。Nice， 兄弟们，塔。好锁，好锁，我来了，来了，再走。他残的压松塔，点塔点塔点塔，没事，我去把野区转一圈。好，那个安琪拉在草里面。哦，安琪拉不在了，他们在中。赶过，赶过去，赶过去，这波能打。我到了，我到了。能留吗？能留吗，兄弟们？钟馗，还有一个，他在瞄，他在瞄。跳了吗？好 ，OK，OK，Nice。OK, OK, nice。哎，橘子在那边，哎，没事没事，我们直接压吧，直接压吧，橘子过不来。哎，橘子过来了，卡他位置，打打打，揍他，揍他揍他。OK OK， 重吸重吸，我不管了啊，交给你了，你不要 OK OK OK， 稳稳拿下，等我再出个爆裂铠甲，我下路带一下线。他们人在哪？守约在下，守约已经点不动我了。操作他，他应该有大的，他有大的算了。小心小心，怎么说？哎，怎么秒了？跳了。疯狂秒我，害怕。嗯，我去带下了。嗯，你被勾了呀 ？OK。他们家蓝刷了，我强，我试试，哎，
他瞄一下吃好多蛋，好不好抢？不好抢算了。哟，吓死我了！搞个主宰吧，他们都往后撤了，把下路线推一下，打个主宰吧。怎么说？完了，墨知道了。哎，这个杀的人吗？这位置给不了输出啊，得溜得溜。好像不是那么好打，李白过来拿蓝吧，下路已经推了，我试试看能这个暴君拿了，李白等下过来吧，啊，不行不行，他们打起来了，他们打起来了，掩护一下掩护一下。哇、哦！全场都是我的雷电光影，兄弟们，好像赢了呀！哎，投了呀！他们这投对面的车队，哎，我的萌芽真的可以啊！我真的没想到我的萌芽还延续着我这个不败传说啊！真的感谢，希望大家多多关注，多多转发，拜拜。